现在我们是在格尔木啊，今天呢我们找了一个好的停车位置啊，我们几辆车在一起在这边露个营啊，看看这边的环境。这边有个小鱼塘哦，人家都开车过来钓鱼嘞。哇，这也挺好的，挺休闲的。看看周围的环境啊，这周围啊后面有一个湿地啊，前面还有船呢，可以去划船玩哦。我应该去感受一下划船的。哇，现在太阳还比较浓烈啊，我们打算在这边休息一下。休息一下以后呢，然后等到天黑，等到凉快一点，我们就可以做晚饭吃了啊。这边是一个农庄啊，生意还挺好的啊，旁边还有好多车。哇，我喜欢后面这一片湿地啊，后边这片湿地呢还是挺漂亮的。白天还有一些牛羊马在这里，晚上在这里啊应该可以看夕阳啊。待会儿在这里看一下这个夕阳，不能扑。他是不是想吃这个呀？不要给他，他想撒娇，想玩。这边晚上要进行一个 KTV 啊，玉龙这边有那个投影仪音响，对吧？就这个遮阳棚做一个大屏幕，哇塞，可以啊！晚上可以在这边 K 歌了都。哇，这火锅底料看起来很不错哎。晚上就吃这个鸳鸯锅啊。对，鸳鸯锅可以。鸳鸯锅，这个辣料是小肥羊的，清汤是海底捞的。可以啊，一下吃2个品牌，一次吃2家，可以的。把这个菜拿来，看这里洗洗。我还觉得拓展空间大，这空间真大，真舒服，可以同时站3个人。对，忙活一下我觉得都舒服。我觉得可以在这斗地主。还是那句话，真舒服哈。我们那个车站2个人都站不过身哈。你就睡醒的话，你就不能这样来回转的。你看，这个就上下铺，床小了一点哈。对，太阳快要落山了啊，我们这个食材都准备好了。哇，一堆的羊肉啊，还有牛肉、丸子，还有蔬菜，再配上这个鸳鸯锅。你一个，我一个，你一个，我一个，你一个，我一个，2人买重复的是吧？我从冰箱一拿，都一样的嘛，是吧？都一样的了。没商量好，这一看就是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准备一下啊，准备开吃。这个是什么？涮羊肉蘸料。专门火锅的。专门涮羊肉的。没有试过哈。试一下嘛，尝一尝。给你弄一点。你给我弄一点嘛。你也要弄一点呢。这是什么做的？韭菜花。韭菜花、芝麻酱，然后。哇，这个喜欢。豆腐乳。豆腐乳。我送一点点吧。试一下吧。豆腐乳的味道吃不出来。已经弄。很少的含量。很少的，反正芝麻酱、韭菜花都很好吃。谢谢。我还是拿个2、3筷子好一些啊。这是我的。等你把药吃完了再去查一查。我已经吃药，我已经吃了快半个月了，对吧？我过2天，明天我就去查一下看看。自媒体人不都应该这样吗？对对，来，自媒体人的。等一下，一人拿。来，干杯，干杯，干杯！笑死了。自媒体人。好玩哦。那边夕阳挺美的，还有人在骑马，还有牛羊马。哇，自媒体人就是这样。这肉可以吃了，可以吃了。尝尝这个酱好不好吃？尝尝他们这个涮肉酱啊。涮肉酱。哎，专门就是涮羊肉的，我要尝一下。什么声音？哇，里面有芝麻酱、韭菜花，还有那个豆腐乳，直接都不用自己调了哈。好吃吗？的确是可以啊，挺香的。可以啊。你也尝尝呗。跟芝麻酱一样。就蘸芝麻酱就挺好吃的。来。会有很多人说。Another sunrise, another sunset. Soon it'll all be yesterday. Another good day, another bad day. What did you do today? Why do we choose? 这小电磁炉没有电用了，还是用这个卡磁炉吧。卡磁炉的话就火力就够了啊。这电影已经开起来了。放的也不知道是啥电影，但是这个不是主题是吧？对，这不是主题，主题是吃饭，吃肉，吃肉。大家看，我们快吃完了啊，来，我们先有点那个跃跃欲试了。
难得让肉总先唱，我一般是不让他先唱，哎呦哎呦我一般都是你等等我先唱，等我唱完了你再唱。开始唱歌了吗？唱歌。是的，看这个直播快，这饭要3巡来，来，饮料过3巡嘛。饮料过嗯3，待会喝完要唱歌了啊！喝完了就吃不下了。这个夜间 KTV 已经开起来了，现在我们可以听音乐了。啊，岳龙和肉他们唱歌都很好听的。世世代代永恒的热爱，但又好像哈达街，豪情飞天外。无论天南，无论地北，情都早远来。无限精彩，辽阔胸怀，都为你敞开。风华模样，你落落大方，坐在桥上，我听你歌唱。你想拥有最美的爱情，你听过最美的旋律。开起来了。错过一个人孤独的痕迹，也看到我最美的风景。我们刚刚声音太大了。刚刚那个农家乐的老板过来晃了一圈。哎呀，我们吃完了啊，然后呢，我们去拉点线，然后把车充点电。我给你把WiFi 调好，你过来充个。拿个手电筒吧。对，不知道那边房子里有没有？拿手电筒吧。那个农场场主，我们去这个农家乐他们住的地方，看能不能找到电充啊。哎，老板来，刚刚忘了跟他说了，忘了跟他说一下了。